各位线上的同修，大家晚安，大家好，感恩大家来参加读书会。今天晚上的读书会呢，我们来到了第163讲。时间过得很快，时间也很无情，稍纵即逝，换也换不回。我们唯有把握时间，甚至用速度换取时间。事情很多，但时间呢不够用，所以不能慢工出细活了，要快工出细活啊。这样才会创造出更多的时间。这个也是一种穷则变，变则通，通则达啊。每一个人一天都是24小时啊，非常公平啊。空过一天呢，就是损失一天的身体使用权啊。时间虽然无法增加，但是精进的人跟把握时间的人呢，还是能完成更多的事情啊。因为他懂得呢，用智慧安排时间。用技巧妙用时间，用速度换取时间呐。那不懂得利用时间的人呢，就会常常找借口说我很忙，所以没有时间。那懂得利用时间的人，他就会说我很忙，但还是有很多时间。这个就是失败的人找借口啦，成功的人找方法。以前我在新马推动慈济工作的时候呢，有一些同仁或志工啊，那该报告的事情呢，却没有来报告，或者是该请示的事情呢，没有来请示。那我就问他们为什么，那他们就会回答我：师父，我看你很忙，所以不敢打搅你。那这个时候呢，我都会回答他们一句话，我跟他们说：你来找我，我就有时间了。你不来找我，我就会很忙。意思是说，你来找我呢，我就会抽出时间呢，真心诚意的跟你讨论。讨论之后呢，我会继续忙我的事情。你没有来找我的时候，我就会很忙。我总是要找事情做啊，不能没事闲在那里呀。那时候呢，我因为常常要求同仁呢，做事情要积极，要快速。那就有一些年轻的同仁呢，很纳闷，就问我说：师父，你什么事情都要快，你可不可以告诉我们什么事要快，什么事要慢？那我就回答他们啊，现在你们做事都还很慢，所以我就要求你们要快。等到你们什么事情都可以快的时候呢，我再来告诉你们什么事情可以快，什么事情可以慢。这也是一种行政管理的哲学啦。因为20-30年前呢，马来西亚那时候的步调是比台湾慢啊。那在职场里或工作中啊，有时候报告或请示呢，是你的责任跟本分，但是你不能拿主管很忙当借口而逃避。同样的道理啦，正言上人日理万机，是分秒不空过的人，但是只要重要会务或者重要的事情需要请示正言上人的时候呢，那上人还是会抽出时间呢来听你报告跟请示。但是我们不能因为上人很忙而找借口说师父，因为你很忙啊，所以我就不给你报告了啦。这样子的逻辑不对。那有时候呢，一些志工法亲呢在进士的人会碰到我，就会跟我说了季师兄哪一天呢，你有来南部，那可不可以请你顺便来我们会所跟我们分享？那我都会回答他们说，顺便会很不便，要专程才会方便。那为什么顺便会很不便呢？因为我们出差或者出国的行程都是排得很紧凑的，来去匆匆啦。像3月份疫情解封后，我第一次出国去做会务关怀去马来西亚、新加坡、越南9天里面跑了3个国家的13个据点，讲了33场。那平均一天要分享3.5场，那中间还要包括飞航时间跟交通的时间那其实也不止这一次啦。几乎我们出国出差大概都是这样子的。记得10年前吧，我因为出版新书在大陆上架了。然后去大陆3南3北走一回21天跑17个城市，
讲了54场啊，平均一天要讲2.5场，那中间还包括大陆2个据点之间搭高铁都要几个小时哎。印象最深刻的是，这是那个行程啊，行程中啊，不是动口就是动手啦，上台就动口，下台就动手啊，因为每到一个地方呢，都有签书会，然后当地的会众哦，不但求法若渴啊，而且非常的热情，每一本都要签，每个剧本呢，每一个据点呢都要签几百本呢，有的甚至超过1000本呢。所以不只是下台动手，每到一个据点呢，一坐下来呢，就开始签书啊。那个签字笔啊，也不是带个2、3支啊，是带一整盒的12支啊。一支笔可以从满满的水写到没有水，你看要写多少字啊？那这样21天下来也签了2万多本了。那可想而知呢，这种行程是多么的紧凑了。所以我常常会讲一句话说，这种行事力必须心力加体力，还要毅力与耐力，其中一项若不济，绝对没力跑下去啊。那个时候呢，还有一个印象很深刻啊，就是白天每到一个据点呢，忙完之后回到饭店，几乎是晚上10点钟以后了。那第二天一早天未亮呢，就要离开饭店呢，去赶搭高铁，所以虽然去了17个城市啊，除了几个城市啊，像西湖啦、重庆啊，还有时间去走马看花一下啊，其他城市啊，根本就没有看到它长什么样子啊，都黑漆漆的一片啊，晚上啊，不是道场就是饭店啊，要不然就是高铁站啊。那疫情之前的出国或出差，都是这样安排行程的啊，安排好了以后就照表操课，所以全部的时间全部都是专程的时间呢，没有顺便的时间呢。那既然事先已经安排好的，那这种专程呢就会比较方便，因为都在安排之中嘛。即使偶尔也有方便之处，不是没有啦，那也是呢怀着专程之心呐。这个是回首当年呐，回眸来时路啊，往事只能回味啊。感恩以前也忙忙碌碌的，留下很多的回忆啊。好，我们言归正传呢，来进入今晚的主题。今晚读书会的主题叫做“心中有道，不觉不悟”。我们在读书会里面常常提到心外无法也无道，心外无佛也无魔。意思是说，法也好啊，道也好，佛也好，魔也好，都不在我们的身外，而是在我们的心内。那既然是在自己的心内，是近在眼前啊，但是为什么常常会感觉远在天边呢？这个就像是明明自己是身怀明珠啊，却一直自认为是贫穷子，那这个就很令人纳闷了。看不到明珠，那个不是没有明珠，而是自己不具慧眼啊。觉悟了就会有慧眼啊，不觉悟就会有盲点啊。有盲点，当然就看不到自己身上的明珠嘛。法华经的500弟子品里面的依珠玉啊，说了一个典故嘛。有一个家财万贯的父亲啊，唯恐自己的独子将来会很贫穷啊，怕啦，那生活困苦，怕他生活困苦，所以暗中就在这个儿子的衣服的缝里面呢，缝上一颗价值连城的珍珠啊，以备将来不时之需啊，可以受用不尽啊。那不久呢，这个父亲过世了加上那个时候呢天灾人祸，儿子就沦为乞丐啊。可是这个儿子呢，却一直都不知道说，父亲在自己的衣服的那个里面呢，藏了一颗珍贵的珍珠啊。那这个故事很长，我们就简短讲到这里这个譬喻是在告诉我们，人人都具有一颗佛心呐，就好像身怀明珠一样啊。但是大部分的人都不知道自己身上有这颗明珠，也就是不知道自己心中有真如佛性。
因此呢，在人间里面呢，辗转流浪啊，在生死的轮回中呢，轮回不已啊，甚至在人世中或人我是非中呢，纠缠不清啊。那佛性人人皆有啊，人人却浑然不觉啊。衣裹明珠的乞丐，明明是身怀宝珠，但是却不懂得向内寻找自己身上的珍宝，只知道向外乞讨度日啊。其实这个在比喻现在很多人的心境，跟这个是一样的。所以人在穷苦潦倒的时候呢，或者身处绝境的时候啊，会很绝望的认为自己是一无所有了，孑然一身就好像明明是身怀明珠，却还是一个口袋空空的乞丐一样这实在很冤枉这就是不觉而造成不悟。那心中有道，什么是道？无心就是道，平常心也是道。无心就是心不起执着。那生活中能够无心就能对我们所处的外境、外面的环境不生爱憎之别了，没有喜恶之别了，就能时时呢随缘自在，随境而安了，没有牵系挂碍。那我们读书会常常会提到对境无心，处事无心，笃静不动嘛，以前都提过这些嘛这些都是属于无心那许多人呢，终日汲汲营营于名利权势感情得失里面何曾有过呢无心随缘的安然自在呢人如果可以无求，就能心中无事，没事，心中无事无求，那这个就是解脱了当一个人心中有道这个是意味着他有一种内在的指引不会六神无主的一致的可以帮助他在生活中做出明智的抉择跟行为。然后当一个人不觉不悟那这个是表示一个人呢没有意识到自己的言行跟正道呢是相违背的，觉察不出来。那这个可能是因为个人的迷惑啦、困惑啦、疏忽啦，或者缺乏自省，原因在这个地方所以当我们处于不觉不悟的状态的时候呢，我们很可能会做出跟正道不一致的行为对自己的行为呢缺乏深入的思考。那在这样的情况下呢，对治之道就是我们经常强调的反观自照跟往内生观这个我们在过去读书会呢提了好几次，因为很重要反观自照跟往内生观也就是持续不断的通过自我觉察，才能更了解自己，清楚自己，也才不会什么事都是怪别人，都不认为自己有错，自己要改善能够这样呢，才会是一个明明白白的人，叫做自知者明那这个也是要经过长期的修炼自修跟共修才会有所觉悟心中有道，不觉不悟，这句话本来是3句一起的不是只有1句它的前面还有2句第一句是目中有火，不作案不出那第2句是什么？沙中有金，不逃不得那第3句才是我们今晚的主题，心中有道，不觉不悟那要讲这个第3句之前呢，要先讲前面2句，因为前面2句是方便譬喻第3句才是真实入法先讲第1句他拿木头来譬喻目中有火，不作案不出那我们很难去理解木头里面怎么会有火呢？直到看到有人呢钻木取火这才了解原来摩擦生热的原理跟原则是这样子的也才体会呢，这也是一种真理其实不止木中有火啦，纸中也是有火啦，不只是钻木可以取火啦，用放大镜去照纸也可以取火啦，就照向那个纸
我们年纪大一点的，小时候都有玩过了啊。拿一个放大镜呢，在大太阳底下呢，让阳光透过这个放大镜呢，利用放大镜能够把阳光聚焦的原理呢，把这个热能呢，太阳光的那个热能呢，射到纸上去嘛。那很快的呢，那张纸就会被烧出一个小小的黑洞。如果继续这样做的话，那张纸最后也会被火烧掉啊。所以不止木中有火，纸中也是有火。那起火的关键是什么？钻木钻的时间还要够久才能够起火，时间不够久还不会起火。那太阳透过放大镜要照射的够久，也才能让这张纸呢起火了啊，意思是这样子的。现在来讲第二句啊，拿沙中有金来譬喻，沙中有金，不淘不得啊。金子出土的时候会掺杂一些泥沙跟杂质，以前我们也有提过哈。从外表看呢，根本就看不到里面是有金子的。如果不是耐心用水去淘洗，把粒粒的金沙外面的杂质把它去掉，不这样做的话，那金沙就难以显现嘛。所以金子在出土之前呢，必须经过淘洗啊，将金子的杂质去掉啊，去掉之后再用火呢去煅烧啊，这样金子才能显现出它的光芒嘛啊。同样的道理啦，做刀剑的那个铁匠啊，他必须把烧得通红的这个粗胚铁啊，用铁锤把它锤到他所要的形状嘛，然后再把它放到冷水里面，让它急速冷却啊，这个是让铁分子呢急速凝结的。冷却之后呢，没办法再敲了啊，再继续烧，烧红了再继续打啊，这样千锤百炼才能够炼铁成钢啊。成为钢之后呢，就不会生锈，而且坚韧无比嘛啊，所以我们要钢铁啊，铁会生锈，钢就不会啦。所以我们炼铁成钢这个过程很重要。那制造瓷器跟陶器的道理也是一样，大家应该都有玩过手拉胚嘛，对不对？那经过手拉胚呢，把陶器跟瓷器的形状呢做好之后呢，还要放到高温炉里面去窑烧啊，窑烧之后还要拿出来上釉啊，那这道烧窑的工序跟刚刚讲那个制钢的工序是一样重要的。如果我们只是把陶土呢，我们用手把它捏成一个形状而已，但是没有经过高温的烘烧啊，就把它放在路边或者拿来用经过风吹日晒雨淋最后它会裂掉，会散掉。为什么？因为不够坚持，这个加工过程呢不够，所以经不起考验。相反的，如果经过高温窑烧之后呢，再涂上一层蜡一层油这个时候把它放在外面，就不怕风吹日晒雨淋的啦。好，以上我们举的钻木、淘金、炼铁、手拉胚等等，它告诉我们一个道理要成就一件事情过程的酝酿跟铺排十分的重要没有磨剑10年，哪来的挥剑一次没有台下的10年功，哪有台上的10分钟没有千锤百炼，哪来炼铁成钢没有千雕万琢，哪来的琢玉成器没有一夜的寒彻骨，哪来的梅花扑鼻香是吗？所以我们读书会经常会提到一句话：过程是学佛的目标，目标只是学佛的过程或者也可以讲说，过程是生活的目标目标只是人生的过程其实这句话是颇具禅机佛陀也曾经以竹筏来做比喻来阐述佛法。佛陀说我给你们的法只不过是一艘竹筏，那竹筏是用来帮助我们渡到彼岸的，所以竹筏不是目标，千万不要把竹筏当作目标，或把竹筏当作崇拜的对象，而牢牢抓住不放。竹筏只是
渡河过程中，让我们用来达到彼岸的工具跟方法而已。这是一段很精辟的教示，它提醒我们什么？如果我们深陷于佛陀所教授的法，那么佛法就不再是佛法了。这句话很值得探讨，因为佛法也是一种方法，是要让我们达到彼岸的工具，也就是达到解脱跟觉悟的工具嘛，是要拿来妙用跟实践的，不是只来研究了。简单讲就是解脱跟觉悟是学佛的目标，而佛法是过程中所使用的方法跟工具。就好比刚刚佛陀讲的主法一样嘛，这样解释应该大家都会比较清楚啦，但是所以最后一句如果你深陷于佛陀所教授的法，那么佛法就不再是佛法了。这一句是重中之重这一句是充满了禅机大家要深入体会他告诉我们一个道理虽然法跟道都在我们的心中但如果不去往内探求，去关照跟觉知即使在我们心中离我们那么近，也是得不到。即使你得到了，也还不够，还要能够用得出来你有文法，你有入法，心入法还不够，法入心还不够，还有法入行在行动中展现出来这样子佛法才是佛法。如果法跟道所闻之法所求之道用不出来，那佛法也只是一门知识而已啦。所以才说佛法不再是佛法，道理在此，非常的奥妙。我们常常讲外魔易躲，内魔难防那不止内魔难防内贼也是很难防因为内贼对我们的一举一动了如指掌，因为在我们心中就好像竹子被保镖暗算一样要保护你的人变成是杀害你的人，那这个怎么去防防不胜防我们心中的内魔也是一样他会打扮成让人很讨喜的样子并埋伏在我们的内心深处不容易察觉所以为什么讲认贼为父，就是这个道理嘛。因为他很讨喜你会被他迷惑被他诱惑那他不但躲在我们里面呢，还会招兵买马，做大势力还会呼风唤雨，煽动我们的心所以我们才说嘛，外魔不可怕，内魔才可怕。这句话我们也是讲了好几次了那充满在自己内心里的诱惑，或者心中的昏沉跟散乱，都叫做内魔啦。佛陀悟道之前，诱惑他的魔也不是在外面而是浮现在自己心中的诱惑嘛。不是出现美女嘛，在诱惑佛陀嘛，对不对？那个就是魔那不管是内魔或外魔他们都喜欢幽暗，很怕光明，因为见光就死各位都知道佛教的蒙山施食法会有做法会的人大概都知道了蒙山施食也就是要跟孤魂野鬼呢结好缘的，要布施给孤魂野鬼的这种法会都是要在太阳下山之后才能举行为什么？因为孤魂野鬼要太阳下山后，天色暗了，阳光没有了，才敢出来道理在此那上周的读书会我们有提到一个正信的观念，现在我们来重点复习一下，因为跟这个道理有关就是呢，迷信的人呢，常常会去寺庙里面呢点光明灯其实正信佛法所说的光明强调的不是外在的烛光或灯光而是内在的心光因为内心的心灯不去点燃，就很容易造成心灵暗示。心灵一旦有暗示，就很容易招感内魔，而造成呢内心通外鬼，内神通外鬼，这样就怎么样？这样就是里应外合那我们就穷于应付了。
这是很多人的心境写照，包括我们自己啦。这样，即使心外是风光秀丽风平浪静我们的内心我们的心内也会群魔乱舞乱成一团光明灯不是往外点，是往内点，而且不是靠别人帮我们点，是分分秒秒都可以自己点，更不用去寺庙。心灯点亮了还不够，还要往内制造，不是照外面反观制造，往内制造，才会化暗为明那一旦光明显现，内魔跟外魔就自动消失了嘛。这个就能照破我们的幽暗跟无明跟烦恼。那像这种正信的道理懂了呢，就是觉而有悟觉而不迷了。那幸福快乐的道理也是一样，幸福快乐其实离我们很近，它就在我们每一个人的内心里面但因为我们常常往外求，而跑错方向，也找错对象，造成快乐即使离我们很近，我们都很难去靠近，因为舍近求远就好像明明生命都是佛法，但是碰到问题的时候，常常拿不出办法，造成什么？法道用时方恨少那这个就很麻烦了这是我们很多人在生活中都有碰到过的难题也就是一般人讲的魔考很多了其实每一尊佛的身边都有提婆达多这也是魔考但是每一尊佛呢，也都要感恩这尊魔，要感恩提婆达多，有提婆达多的考验跟磨练呢，才能成就每一尊佛成佛的因缘而诸佛也都是要善解提婆达多是逆增上缘，这叫做转念不但善解，还要感恩身边的提婆达多那这个淬炼的过程，就是学习跟学佛成败的关键要这个念头可不可以这样转？那佛都这样考试的何况凡夫的我们呢？佛陀提醒我们当我们修炼一法，也一门深入而了悟了这一法，你修的是《金刚经》，他修的是《法华经》了悟这一法门其实也是同时通达了悟的一切法，因为法法相通，道道相通。所以我们如果训练自己用这样子的思维来看待任何事情就能体会什么一即一切，一切即一的意境这个就跟我们读书会常常讲的一个一理通万理彻道理是一样的。你虽然懂一个道理，其实万理彻所有道理你都懂了。对，一即一切的意思就是这样子嘛。那心经里面强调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我们如果只是诵读也是不够的必须把心经里面的道理呢奉为探究自己本身跟宇宙真理的工具。所以不止心经是工具，三藏十二部经也都是工具我们讲工具书不是吗？经文也是书对，所以里面都是教导我们解脱跟觉悟的方法，方法就是工具。那既然是工具，就要常常拿出来使用不是摆在那边好看的因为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这个利其器的器就是指工具嘛，器具嘛，跟工具一样的意思嘛。把器具工具拿出来用，就是把经文铺在地上走，把佛法拿出来实践，而不是只有用嘴巴唱诵。我们时常提到的一句话，诵经万遍不如助人一次，就是这样的道理。每一个人都有如来的本性，就好像木中含有火性一样我们人人的心中都含有清净的智慧，就好像木中藏着火性一样只是我们没有用心去锻炼，没有去钻木，所以很难取火，很难把它淬炼出来。其实世间万物也都是含藏着地水火风的能量
像水力发电啊、风力发电啊、绿能发电啊、再生能源啊，现在最夯的名词啊，都是这样的道理啊。然而，如果不去把它发掘出来，虽然它有能量在里面，但是不去把它发掘出来、探究出来呢，让它空有能量，还是隐而不发，这样也是没有用啊。同理啊，虽然人性本善啊，心性本来是清净明澈的，也能知晓世间万理。然而，如果没有先把无明杂质把它去除，再经过一番的洗涤跟淬炼呢，想要达到做到这个去无存精或者返璞归真啊，谈何容易啊！这个就是沙中有金，不逃不得；木中有火，不钻不出的道理嘛。唐朝有一位著名的僧人啊，叫做黄檗禅师啊，他写了一首诗，这样写哦：尘劳回脱是非常啊，仅把神头做一场，不经一番寒彻骨，哪来梅花扑鼻香啊？后面这两句人人都可以随口说出了，朗朗上口的，但是前面这两句无人知晓，更不懂他的意思了。后面这一句叫做“不经一番寒彻骨嘛，怎得梅花扑鼻香”，这句话大家都知道他的意思。那他刚刚这个整句话的意思是说，借梅花来比喻禅修跟修道的艰难呐。同时，他也告诫世人呢，想要摆脱尘世劳苦，也是一件不容易的事情。这个需要下一番很大的苦功啊。那由于这首诗呢写得非常经典嘛，在流传过程中呢，逐渐摆脱了禅修的领域，大家都把这句话呢扩展到做人处事的生活智慧跟层面嘛，尤其后面这句话嘛，所以把这句话用在学佛呢也是适用啊。修道或求道，如果没有经历这个困难跟险阻呢，是很难道业增长的。因为困难险阻是迈向成功必经之路啊，除此之外呢，别无捷径啊。人在碰到困难险阻啊，或者遭遇挫折、羞辱、冤枉、误解、伤害等等，都好，都会产生郁阻跟痛苦嘛，很不开心嘛。就好像什么，在寒冬里面呐，寒意渗入骨髓啊，而寒风刺骨一般呢，会让人家颤抖发抖啊。相信大家都有这种生活体验跟人生的经历嘛。然而，想要浴火重生啊，要从辛苦一阵子啊，提升到快乐一辈子啊，这个就要让心智呢有所充实跟淬炼的。就像我们今晚主题所讲的，了解了木中有火，但也要我们能够持续的钻木，才能够摩擦生活啊。了解了沙中有金，也要我们勤于讨喜呀，才会元精重现嘛。所以过程中的努力精进很重要。圣贤上人曾经说到啊，佛陀来人间的一大事因缘呢，就是要来解脱凡夫的无明跟迷失啊，引导我们众生呢回归到单纯清净的本性。虽然人人心中都本具清净的智慧了，但还是需要先觉察无明，把它觉察发现它，再善用佛法来对治它，这样才能去除烦恼跟迷失啦。那烦恼跟迷失消除了，就好像刚刚讲的黑暗消失啦，光明自然重现啦。那慧光显现，那这个时候才有办法去什么？去体悟真理啦。无明的时候很难体悟真理，无明化为光明，就清清楚楚了，明明白白了嘛。那其实呢，生活中所有的困难、挫折、压力、障碍、冤枉、误解、羞辱、凌迟，甚至是伤害等等呢，都是属于自己心理的反应哦。佛法上叫做自性显现，这个字我们读书里面提了好几次了，因为很重要，用在不同的例子里面都通。所以当我们愤怒的时候呢，会觉得我们所愤怒的对象呢非常可恶，
其实90%的可恶呢，是我们自己内心所投射出来的，也就是我们对这个人或这件事情的看法跟想法啦。那我的想法跟我的看法，这个就是我执跟我见嘛，因为还有一个我啊。那这样子的知见是不清净的。正知正见呢，是出于无私的正念，所以是不离正法了。起心动念不离正法了。那这样子的知见呢，是清净的。所以简单讲啦，我见是污染的啦，正见才是清净的啦。所以一旦我们被伤害啦，或冤枉啦，或误解啦，如果能够立即转念告诉自己去责备一个伤害我们的人，只会让我们更愤怒；去埋怨一个令我们忧愁的人呢，只会让我们更哀伤呢。那这句话就提醒我们什么？针对冤枉、误解、伤害等等这些现象的产生呢，我们是持什么样的心态，就决定了我们被它影响的大小程度。意思就是说，简单讲了，你重视他，你在意他，他的力量就很大；你不理会他，你不在意他，他就对你没办法产生力量啦。意思就是这样子啊。同样的道理啊，如果对伤害不起反应，伤害就找不到对象了嘛，因为你没有对号入座啊。那对痛苦不起反应，就没有痛苦的感觉了嘛。以前读书会我们有分享一句话啦，将感受令其不生反应。这句话是意境很深啊，很值得深入体会的生活智慧啊。这个也是一种功夫啊。感受跟反应之间有微妙的距离，有感受就好，但不要起反应。即使有反应，也要应过即放啊。应付过后就立即放下了，不要再去牵扯，不要再去纠缠。这个就是随起随灭的功夫啦。也就是我们过去所讲的事来即应，应过即放啦。意思是这样子的，在心中不要拖太久。所以可以有痛苦的感受，但不要有痛苦的反应，这样还是没痛苦啊。伤害我们的人有没有变本加厉啊？那是人家的事情啊。我们被他伤害的感受要不要变本加厉，那是我们自己心念的问题啦。所以不必以牙还牙或以暴制暴，壮大自己就好。壮大自己才有办法四两拨千斤。心智壮大或心念坚定的人呢，在面对刚刚讲的以上这些现象的时候呢，他比较能够大机大用，随起随灭，不但不被他影响，反过来还妙用它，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让自己呢因为应机妙用啊，而经一事长一智啊。这样就是转境跟转念的功夫了得啦。我们学佛就是要学这个功夫啊，这样子的道理也是要深入去体会，有觉醒或有觉知，才会有所领悟。那不觉就不悟。佛陀已经成佛了，为什么还会有受报之事呢？像提婆达多一直要害死佛陀啊，这就是佛陀的受报之事。那佛陀也会有病痛之时啊，正言上人啊，跟一些诸山长老啊，他们修得这么好，也是会有体弱多病之时啊。那这要怎么解释呢？那这个就是前世遗留下来的业报嘛，叫做余报未尽嘛，是前世造的因，才会有今世受报的果嘛。这是自然法则，没有任何人可以违逆的。好，那照你这样的讲，佛陀跟诸山长老或正言上人这些觉者跟我们这些凡夫有什么不一样呢？照你这样讲好像一样嘛。最大的不一样在哪里啊？受报的性质不一样了。大家都不是余报未尽吗？都要受报嘛。但是受报的性质不一样。菩萨虽然还是有余报未尽啊，但是有受报之事，无受报之苦。那菩萨为什么没有受报之苦呢？因为他们能将感受令其不生反应，刚刚讲的嘛。
也就是有受报的现象，但没有苦报的反应啊。能让苦报不生反应，那就没有苦啦。这个也是我们学佛要练的功夫啦。那学习就是要不断的努力跟锻炼，才会看到效果嘛，也才能达到成功啊。这个不断的努力跟锻炼啊，就是一种过程了，也就是因。成功了就是果，所以先有因才会有果，没有因就没有果啊，这是真理嘛，大家都知道嘛。那既然是真理啊，当然是放诸四海皆准呐。举个例子，勤能致富，熟能生巧，利米成箩，我们常常讲的啦，积沙成塔，水到渠成等等啊。这个里面，其中这个讲到致富啊、生巧啊、成箩啊等等，哪一个不需要过程的酝酿跟铺排呢？甚至我们经常讲的抛砖引玉啊，不知道要朗朗上口，常常讲抛砖引玉嘛，也是一样的道理啊。没有抛砖的过程或前提，怎么会有引玉的成效呢？所以前提跟过程很重要啊。像刚刚前面讲的，想要致富，如果你想要致富的话啦，虽然能力、经验、努力很重要，但是先决条件跟前提很重要。这个就是福报啊，没有福报做前提，那做到死都不会赚钱啊。然而要有福报，也是要先做到能舍才能得嘛。你要得就要舍啊，你不舍就不得啊。这个跟木中有火，不钻就不出；沙中有金，不逃不得，道理是相通的啊，同样的道理啊。没有舍利佛锲而不舍请求佛陀开讲《法华经》，那怎么会有佛陀开讲一圣真实法的殊胜因缘呢？所以舍利佛锲而不舍的精神，就是过程的一个铺陈。有这样的铺陈呢，佛陀才有办法开讲《法华经》啊，才有这样的历史的一大事因缘啊。那心中有道，不觉不悟，何尝不是这样子的道理呢？没有做中学跟学中做的这个过程，怎么会有做中觉、觉中悟的体解大道呢？是吗？这个也是有先后次序的。学跟做是过程跟前提的，也就是因啊；觉跟悟是结果跟收获，就是果。这样讲也是通，所以是道道相通啊。木中有火，沙中有金，心中有道。里面的有火、有金、有道，看似有啦，实则无啦；看似无呢，实则有啦。这就是佛陀所说的“无生亦无灭，非有亦非无”的道理啦。看似无不是无，而是我们不具慧眼；看似有并非有，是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这样的道理是非常的微妙啊！所以我们如果可以不断的自修、共修、渐修，持之以恒，不要中断，假以时日呢，时间一到，自然就能够透彻这样的道理啊。我们举了很多的例子哦，道理也都很简单，但是你不去觉，你就不可能悟。有觉才会有悟，道理是这样子的啊。好，我们今天晚上读书会就分享到这里啊，希望各位同修都能法喜充满，福慧双修，祝福大家。我们下周同一时间再见。